pardon lamaran bochi daqib shur pamir danjuni kwatin chimburgone jivzonti skoson tudjeng de saldo solo kanuzon dorsime gar keresa Pamakar Jimbanya Herna, Sozranonio Tirtona Jatsaso Quacter Lamanam La Solvande Zonam Zibi Jandun Chornitan, Tujilon Stornian Bintam Nava, Noctutam Barabi Peter Juchen Corndi Chukurto Bill Honchineba. Jimmy the good zero javla solvahandi keep shakum chinandola gypsy theatre Jimmy the good zero till two terms of the water saran honchin and amki nan jurpa Jimmy the lambi javla solvahandi Paban jictino and sugar to Jim till Droa Tarana Jodabi, Teda Honancho, Dirsa Tondon Honchin and Aljurupa. Jimmy the Jerry Nyakaro Solvan, the Sherter Jerry, Tebo Javala, Nostra Tribute one sugar kawar, some poncho dungaleron to learn. Jimmy the Chuchi, one boro Solvan, Tomawa Jib, Dirksania Boton, Mantrel, Manrungun, Sumaton, Zeba. Sav Lama, Dirsa Chuji, Tambini, Javla, Solvan, Sam Sotin Kurungun, Jerembamala, Icons, Chirki Tomba, Honchenepa. Regardan along to the Zobalim de Lesel, Yermiding a Kawan Boro Solvan, the Tonjid Confusion Levels and Lapo. Simuric Tonjin be Rangelaton, Rover Gombi Truth Derni Pato, Hertulotinium Shudaba, Domizela, one Bereshan Church. Quet Tambi Janson Sons of the Part, Lami Javla Solvandi, Coson to give Shinji love the soul. Don't get their gombar to Barashinjilo, Rixalon Kizankam Salapi, Chuzo Domi, Champanyo Baton, Conumza Churki, Moro, Shigeko, Jim Chotambar, Gibson. Arnugdi Tandru Jalsa Quarta than he, Choman so Calachur Tonaba. Tartu Dorjin Chansarangom Zatan, the woman Chiji Yanji Potona, Tirsum Sarji Kanjing, Nid, Ransom Churkum on some Tom Zapa. Sav Lami Javala Solovan, Shertarazon Yelna Tabata, no Terranzan and be Simni the Tolvata, Varto, Watersalaramo, Hibar, Tirsum of Dirsan Namji, Tuji, Chindiranji the Tolvareshenji, Lo Namkatan, Yambi Simpson Tamchi Tonto. Young to Brazubi Sergi, Kuji here, not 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ambo, Comfort in Daniela Tobersha. The Tobershavich, Zobachim Bonhonch, Netic, 100 tree comes on La Mijalontan, Zimjin, Dernin, Jilni, Chabershi Bala, Tomar, Laton, Varta, Jonton, Tamar, and Jukton, Tomsomio Valley. The Tombo Laton, Sonia, Niba, Jonton, Shabak, Camian. Nibar Jonton Shabalandor, Zubachimbo, Honchinetic, Tomoshan and Gorgondurnam, Somit Lamatan, Bijarjin Cherta, Jen, Jitr, Shavandalaxum, Tomoshi, Hondo, Tamanang Gorgondo, Yamlin, Rnuzi, Chalaniel, Povichato, Sumio Bali, the Tombo. Sonia, Niba Tamanang Gorgondo, Shabak, Kabji. Nibatam Nangarmundo la lam tamchir merdo Jabson drova, Tabachim Boshanchim cho the same kidba.
Gaskin Rigid Jean Dorji Sanhui Gomdi Tankin Tsusa Bamander Dubji Chichar Tochoba Cassili Tsusa Stobi Hirangil Shavi Tabjin Tarshan Bablamin and Jerton Truyo Pali Titombo Truyo Pali Tombo Rna Conde Sonita Tuba Stobi Hirangil Stobi Hirangil La Shavi Tabjin Tarshan Bablamin and Jurut Scabin Conson Lami Jalon and Laminan Jurte Conte Tan Sunni Zimjin and Tara Laminan Jurte Shanians 典礼弹根本上师，祈祷弹根本上师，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有分为除首义、中任义、后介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任义。所宣的任义乃是大圆满隆清心地供不供之前行，由无灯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做的笔录。此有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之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不共内前行有分为诸圣道之即时皈依、屈辱大乘、发殊胜菩提心。勤经委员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损缘之量之共曼扎乐，顿然断除始末之故沙利积累之量，自相续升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判，而其中的前5个科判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6，自相续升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上师瑜伽。普现上师言教当中的上师瑜伽已宣讲完毕。今天是在备忘录当中继续讲解上师瑜伽。这个我们刚说来米香龙那个来米南族的说呢，zum地那个他来米南族的下个有，这个zum地呢的他同门他来米南族的做的。Zoba chimbu se gunre zoba chimbu ko lam chuk taga tar shimba se gunre and stobi zoba chimbu ko lam ni stobi yihi rangilla shazi tab tar shimba de lamin nanjur yensil de karse konde jinris普现上师言教当中的上师瑜伽已宣讲完毕，今天是在备忘录当中宣讲上师瑜伽。那么总之就是这个上师瑜伽是大圆满之道，那么是相续升起正悟智慧而究竟之方便，就是上师瑜伽之理。昨天做了讲解。哦，也对。他会呢，他把我们他们去了，这个但这个拉玛里ten过去的所有人呢，那他现在他们去的种子跟他什么的拉米南就是可能第二人没办到呢的但没人是识得的，你的但是他把人他们去呢，让个人呢，都比一些就是个他人这所有的日子呢，人这所有的人，对他们去到呢，都比一些就是个他是日子呢，他是日的，他什么的干日子呢，但是他讲呢，人民呢觉得原来是。下乘道，那么下乘当中就是依止上师之力有没有做讲解？是做了讲解，但是说一切加持着方便，那么究竟的方便就是上师，那么上师瑜伽，那么只有在大圆满当中才提及的，此为其一的。那么其二下乘当中，那么是不是暂时是不是在相续升起正悟智慧之方便？是
在相续圣起之物质或者方便，但方便当中的究竟，那仍然是为依靠上师瑜伽。那么此理，那么也是做了讲解的。也对，特巴我们谈起的是个呢，这里人比特巴谈起的这个这个我什么的。这个大松松这个特巴我们是的，阿么的人，特巴我们这里跟但年对特巴讲话是来过流的，这里人个特巴谈起的是的是那特巴谈起那拉玛的so ten gotsr de karchi tsr son on retana tander ta lam nan jur khona de karchi tsr de no son on mare taga thabba ndel jamba ga thabba tamchi la tobi ki yella chipse ka tabri son on retana yon retana tan di lam nan jur de tobi ki tar shambata jelle chipsik lam tar shambata teris。那么于此层，那么下层的所有层，那么所有层当中，一直上师真理是做了讲解的，但是唯有依赖于上师瑜伽是没有提及的。同样的，就是下层的所有层，那么是不是暂时在相续圣起正悟智慧呢？是圣悟智慧这方便，但是没有提及。那么最究竟就是上师瑜伽在其他层当中是没有提及的。哦呀，对，但第两个都比起一来就是个他们只能个他心巴的拉米南就的，但第拉米南就得到的娘生连比高是拉玛三几是西国那里，得到拉玛三几是西巴拉卡斯kontra son atar de arnga yon ris。那么自相续圣起真悟智慧的究竟方便，就是上师瑜伽。修此上师瑜伽知识，那么就要视上师为佛，那么就是首先就要认识上师为我，是为上师为佛的这个五种了知，首先要认识的。哦，也对，这个拉玛上几是西巴人啊，同儿西巴了西巴人啊有那的，都说个拉玛上几是西巴的，是。刚子他们去上几进在巴音巴道，你人我来上几列讲关键起来去巴道，什关键真就拉嘛的，讲你跟的就小主音巴道，去巴道是，第二去年说了他们那làm kinh nó gần là rất mali per tobi khi ra jil chiver shib khibata ringa goni te lama to drub gon ris。要是上师真正的佛的话，必须要就是知道悟点的，了知上师是佛，了知上师的一切所作所为都是佛的事业。那么了知对自身而言，上师比佛陀的恩德更大。那么了知大恩大德的上师是终极已知，一切归处的终极。了知认识到这些道理以后，如果能虔诚的祈祷，无需依赖于他道之源，便可在自相续中升起正悟智慧的以无众了知，而就是认识上师就是真正的佛。哦呀，对，第能个卡森讲的拉玛上级是希巴全部的讲的日常的事。那么其中的了知上师之佛，那么昨天已宣讲完毕。哦呀，对，他第二个告诉你把讲的他们是上级进在吧，希巴。今天所宣的是了知上师的一切所作所为都是佛陀的事业。哦呀，对，你把说讲的他们是上级进在吧，希巴因来说。他那米在说他起的三级间在把可能因不得那今天所宣的是第二了知上师的一切所作所为均是佛陀的事业。那么要认识到上师的一切行迹都是唯有佛陀的事业，这一定要认识的。哦呀，对，第二
tummo tang chukun zapa ni le tombo tummo kum zapa la sanji jin zapa yimber higonres 那么此有包括共同事业和殊胜事业两种。那么其中的共同事业要认识，也是佛陀的事业。哦呀，对，tombo la je ji wang 这个zapa je le 这个去当吉定啊，你个那个tombo吉定就六金 zapa 他们记得三吉金 zapa 日节往这个过年 zapa 因此去过的日子。共同事业有息真坏诸4种事业，它也可以分为世间和出世间的事业2种。那么世间的事业也要认识，那么也是佛陀的，就是息真坏诸的事业要认识的。哦呀，对，对，当部吉定就六金 zapa 他们这三吉金 zapa 马希那你拉玛那三吉演讲。zapa na sanji jin zapa mayin nyamna这个galwa inris 那么世间的事业如果没有明确的上师世间的一切事业都是佛陀的事业，认为我的上师是佛，但事业并不是佛陀的事业，那显然是矛盾的。哦呀，对，吉定节六节会那就都会把当。这个深圳门登巴拉松登巴的些呢，做结婚亲朋人呐，日运在把因三个的日子。如果上师用时间法来调解纠纷、解决纠纷、调解不和等等做时间的法官，那就要想到那是细业，要这样去想的。哦呀，对，这个。诺斯巴等，杀人劫巴等，康巴这巴，从开始拉苏巴人这巴，他们这几笔这巴，因什么个日子？如果上师积累财物、收购庄稼、建造房屋、经商牟利等等，要想到这一切都是佛陀的这个真理。在白银什个日子？这个通过当蒙古拉说吧，在年里人的我们家里吃的上那样，问个在白银边的打工日子。当上司构造男女等，哪怕是每天都带着100个女人，也要看成是坏业。哦。这个我们觉得出版拉苏巴拉连年纪人会家里换都讲这部在把人把的打过的日子。即使上司挑起争端、发生争斗、兴起动乱，每天宰杀100只牲口，也要把它看成是主业。哦，也对。用我是干部主的，那当村当没给拉苏本几把钱不接当，这个些个是把日运在把当，用我是ser部主的，车当所能换着龙水拉苏把，就是这几把西把几边在把，用我是我们部主的，康松湾的把拉苏把木把那么热。gonia wangan zapa yon wozir jono triti drag ta gurtamchi set tet lagbal soban zapa tamchi trbu zapa yemberde ta goneris 除世间的事业，观想上师发射白光，使能消除际遇、刀病、疾病等8大灾难与16大难的息业。再有发射黄光是增赏福寿荣华财产受用等6种圆满的正业。再放射红光是通过怀肉3界等的3种性界进行的坏业。由放射出
摩露色光，杀伤取住，毁灭一切原地莫障，诸如此类的一切都要看成是助业。哦，这，但的他们觉得，对着人个让子为的，他这个喇嘛上级恩子呢，喇嘛上级恩子，这个Zaba上级跟Zaba恩子呢，Zaba上级跟Zaba门子，这应该人嘛的。Lama sanji yenna Zaba tamchi te sanji gun Zaba yengonir Cherizina Lama sanji ris 那么此等大众都要认真的。那么上师是佛，那么上师的心计不是佛的是你，那么这个是不可能的。那么上师是佛，那么上师的一切行迹或所作所为都是佛的事业的。对的。或者呢，而且捏这样，而且会人家搞的，而且捏的是呢，而且没的，而且没的但呢。shawa tundu shawa re se jinda me re tan shawa yitok shawa re se jinda tibse kanyan mare me yin tan ne zonte shawa tamche mi shawa yin re na marto tundu shawa yin mare nyaru shawa yin mare yitok shawa yin mare 比如说我们是人，那么我们是人的话，我们的行为就不能说是牲口的行为，或者说恶鬼道的行为，或是地狱的行为，那么这个是不可能的。我们是人的话，那么我们所做的仍然是人的行为。这呢，对不对？我等到这个，我这你那小娃他们是米小娃演的，人呢，那么上级演那小娃你咋把他们知道呢？上级跟咋把演的是。那么，比如说我们是人的话，我们的所作就是人的行为。如此般的，上师是佛的话，那么上师的所作也是佛的事业的。对人的人，的人个，上，喇嘛上级演的人呢，咋把上级跟咋把演的人演的人呢，人个的，人个马德巴个，连个直上个门洞的人是。上师是佛，那么上师的所做的事业和所作所为都是佛的事业，是这样的。但是以自己不清净的念力所缚之故，是无法看见。对人呢，的喇嘛上级的呢，咋把上级咋把买那嘛？人个直把个讲个门洞上呢，也那意思。那么上师是佛，那么上师的所作所行非是佛的事业，并不是这样，而是说自己的这个业障所缚之故无法看见罢了。的人讲严不的过的，拉明咋把啦？这个上级就咋把严不的当能用过的意思。那么此要认识是自己的过失，而对上师的事业以静观，要知道是佛的事业做静观的。也对。这个的拉明咋把他们去上级跟咋把严的日子的，其实安的呢，查理个那么呢，门着呢没些，着呢嘛的，开有呢嘛的。那么上师的所作所为是佛的事业，这样讲解，那么在此当中有些人肯定不会入耳的，也是难怪的。对呢，着呢嘛的。这这个日子呢，人个大陆啦，几万次了他们去大陆啦，公车上的呢，几万地那个大陆啦，公车上那个，但是了我们这个当年的人个呢，干么样的人，开有那么的。那么为什么呢？因为生生世世当中对邪见传习的太重了，或者是此生当中对邪见传习太重了。那么就是要改变成静观的话，自然是很难做到的。对的呢。的人另外那样的还可过的是。对此自己是恶逆者，那么这一点大众要认识的。对的呢。人另外的因不得虚过的那么多，大众啊。
这个特殊的开发人的特色呢是在拉面这吧，他们这三几个这吧，yenn retta da zejo na mare te yenn mare samnyan mare se。那么要认识自己是恶逆子，而且是自己善于观察上师的所作所行，佛的是你不可能的，不应该这样的。对，人灵安说那个yenn retta那人灵安说那个门通个。那么自己恶劣，因为自己恶劣之故，就是无法看见。那么这一点，大众相续应该居住。对的呢。那么上级买呢？就那么了，点多少有那么人呢？马人呢，多少有那么人？如果上师不是佛的话，你依着上师就没有任何意义的。라마 사르지 마이나 좀 라마 치즈가 똥단니 라마 사르지 마이나 좀 라마 때는 저 치르 좀 내리 단니 좀 텀는 말이지 如果上师不是佛的话，你为什么依着上师？那么就是上师那也是无法救护，怎么能救护你呢？对。就达拉玛了때는 مسيح de lama la tenda soran de lama sanjiri sam tenda ne na marto ta lama sanji maina lama就مسيح tenda那个东的气有你一生当中就是依着上师而祈祷上师，就是因为你就是认为上师是佛。如果没有认识到就是上师是佛的话，你一生当中以此有何意义呢？这样lama sanji maina是没有认识谁的嘛？那么上级买那是。如果上师不是佛的话，那你一生当中没有就是一直上师有何意义呢？对呢。那么上级买那，那么他那心情的，那么心情那，那么安公可能可完全没有，他就安公可能可完全没有，他你等可完全没有呢，这个事情讲呢，可完了他他们那马人那是。那么上师不是佛的话，上师就是众生。那么众生在迷乱当中，你也在迷乱当中，迷乱当中，从轮回当中能救度吗？是无法救度的。呀，对。对的，拉玛桑吉是因那定在巴桑吉，对门是哎呦的是，有那么的是。那么上师是佛的话，那么上师的所作所为，那么不是佛的事业，那么这样有吗？不可能有的。对。第谈起的人格拉米在把他们这上几个在把因里的呢，人格另安说那个上几个在把的同的马里的人就因那个哈国的的让子比的当能用过那里的，当能用那通用那里是。上师的所作所行是佛的事业，但是因自己恶孽之故，就是障碍之故、所缚之故，无法看见。那么这个就是要认识到是自己的过失，而应该做静观。做静观的话，自然你就能见到上师的所作所行就是佛的事业。呀，对的呢。人个知把个知松的是，会拿松有觉得，会拿人个那个七八个那个那样的个。七八个那难他们这个那个那这个问题是说个东卡罗子人呐东的西罗子那里是这个呢，但那里的东卡布他们这西罗那是的其实个是呢，东西罗也能买的呢，这个那个七八个那个的。flat 从那个东来西路那从那会得到的是。那么是自己的罪障所缚的，要认识的。比如说，那么被淡冰所缚的，那么看见白色的海螺都会看成黄色的。那么这个海螺是白色的，是黄色的吗？那么这个不是黄色的，为什么能看成黄色的？因为自己内在的这个淡冰所缚之故。那么这种所缚之故所见的白色的海螺也会成为黄色的。会等等的人，俺就是听了下绝对的，那是个这个呢，从把子有的意思，
디 총바데 되게 마르근지스 감모지스 그렇게 되게 총바데 가나있네 총장난 조근디디 되게 그렇게 따디 감모데브지데 코 총장난 손디 그 마르근라 자마 이과 전 자즈치 어요자 이과 좀지 되게 야지 되게 요자 이과 자버들이디 되게 디버드 총안조히나 마르근다 나즈그 팁스 나즈그 팁스디코는 대 노아 탐치도는다 자히츠 군레아테 프르타르가 남반다카 되게 타기티 르감모 그 अर्मरी जाज़े de zama jimbo tagdo jingu dazitan zama tamchinena fru tagdo yon takit tagdo yon ke nambaz khar de ko vet son jokhina ergammo ko ayqa mekine se zama tsqa fru tagdo marto ko jindu mekesam de mara yonti voilà zide de tayi dir gammo mo te tan dubu zonda de zama tswam marto mo mevjengez de jel que sititi zama jimbo tagdo jengyozitan kirknak tim tahet tagdan tronsos de jel que zama jengde de jeli zamanana teyote wata jel tari di nama ka jigda de tamo jel ka yaqwa mekin shilchan que zama tswacha mo jengusam te nak to que tim tronson de tagdo sidikan te non ala ngome shi tas tahet tagdo zan che so de ninsik te kokwanana te stang che so de timda yonrin te tamchik mbode chizgri kirk nak flat son dikon timda nanrena marto tonla te tswaz da dugaz da tahet jengon mari会对人的认识。如此比喻般的，那么有这样一种公案，就是以前在印度，那么有一个商人，那么他有妻子和他的母亲，那么这个商人就经常出去就是经商，那么出去之时对他的妻子说，要对母亲就是做好饭，那么要好好的就是传侍母亲，那么就是这样就离开，那么出去这个商人出去以后，那么这个母亲就得了个病，那么这个他的妻子呢，就是经常就是做好饭，就是很好的孝敬这个母亲，因为这个母亲得了病以后，她的显现当中所现的就是毛发，因此呢，他的媳妇那么所供养，那么诚实的做的饭，那么饭当中就是有毛发，那么因此之后有一回，就是他的这个经商的这个儿子回来以后，就说这个你的妻子就会就是轻视我，就是所做的饭也是不敬的。那么当这个儿子看之时，那么就没有不敬。那么儿子把这个饭盛到这个母亲前面之时，仍然认为这个儿子也随着这个妻子在开始就是轻视他了，对他就是供养这种不好的食物了，就是有毛发。那么这个是什么所致的？因为内在的病，并非是外境有好坏之分，而是因内脏的病所附之过所见的就是毛发，如此公案般的。哦呀，会等等的这呢，那么上级呢，咱把他们去的上级跟咱把有的人呢，的人个他们能够知道那个，那么咱把上级跟咱把门通的的。门通的人呢，的人就因不得气的，zazi vida的当能用的，那么上级跟咱把因不得大国的日子。那么上师是佛，那么上师所做的所作所行也是佛的事业。那么这个因为自己的罪障所缚之故，是无法见到，无法见到知识呢，认识自己的过失以后，尽量去静观，使上师的所作所行都是佛的事业，尽量这样去试的。哦呀，对，但当然了，所有巴达的拉玛个，咱把他们知道呢，的日节往这个咱把研究的的。大国呢，或者难的难了，几天就六天在把这个大或者呢就都和这个先进，大这个盘子呢，你们他们有那他们是些艰难的，这个
조도 셋다데 조고 소든 득진한다다나 dimdraunanati trihun shimbu shinnan zaba ndadak tamchitawananati jivili yan samjinanda daga lama ke mara rjevsuk zevsuk daga 지금 mara sajan chatan kyanwapsi tsonli ndadak tamchitawananati sanjije 다 원근 잡아서 그늘에 뜻다운도나 인지도나 그 지금 퐁구 몽구 라서 반자데 지금 녀리 젠데 왜메데 자리 트소나야나 더 원근 잡아 임버데 따지던 그 그미 조이 투발라서 반하요나 더 녀리 젠다나 시 자리 잠데 샹득잖아 트보그 리엔 삼진단다 dimda 당능 용 권리스 那么此注意提到了上师的西增怀注也要就是看成是佛的事业的，比如说世间的纠纷或者是调解不和等等，比如说世间的纠纷就是说作为主观作为法官来调解就是纠纷，那么两个人之间不和的调解，那么此等也要视为是上师，就是说佛的这个细业。同样的积累财物收割庄稼建造房屋或经商梦利，那么这个也要看成上师，就是佛的这个真业。那么当上师勾招男女，哪怕是每天带走100个女人，也要看成是佛的这个怀业。那么上师挑起争端发生争夺兴起动乱，每天宰杀100只这个牲口，也要看成是佛的助业，如是而做清官的。哦，也对不对？当时艰难把开的，你华人同等等可多呢，拉马人不去跟年轻出啥可多呢，die gisang chan susana tidanan tana jagar ke tripchin jache tana skandra yonri te tripchin jache riri ke kandala tidanan te nda chayon rina ravri ke jemo wonri ravri ke kama chikonri ravri ke tachi 냐정 탐치 사건된다 요너리 라브리 나만 퍼크 요너리 라브리 가녀다 요너 요너리 다치 남은데 제가더나 요까 대 탐치 금보든 잡아데 대 접친 금 잡아 뜸다 상지 금 잡아 임버드 희곤 레스 比如说之前在喇嘛仁波切的上师宫法会之时，那么在同色吉祥山建在居易金堂的楼上，那么楼上你们开启这个法会的这个金堂当中，就是有这80大成就的这个像。那么有些是种地的，有些显现的是建房子的，有些是显现的时候在空中飞翔，有些是在睡懒觉的这种像。那么此等都是属于是佛的事业，要认识的。对的呢，俺去这么着说可能。naru bag lama de tilo ba yenza naru bag tilo ba lama de yigim khandro mag long tan de jo tsilam khiba yena martu tan ton lang khiba man de yena jo ton lang khi gona to bi khi ta ngon de cher gona de tilo ba se jona na te jagar ke kan go kashi na ni zna yot tela tona tercidana taga cho tsirsiga dorjin chang kompon tobnjo sonde de longtan yon de te kung longtan tarti de naro bag telo va sejiz za son taga lama telo va sejiz ayota mayo je choma tri son de taga nyin sigzga na chiga mazga tu son de telova lama telova se yone rendi sate zidiga te lama telova sing du me shon telova sing du ji yotan na to lama telova se ji me tendu zis te ta chi lama sarji se ji de te odrsha semching ton la kon la kondr kan ro ton zad zung damanda nasuk de ton na chihine de shao telo va ina sitana jogu tu argon de si tana son de taso
空把面呢，讲吃这个呢，这个伢小娃讲吃让的这伢他们这的松松看面那这个的，所以等于这个真的，对不对？有那意思。比如说以前的一个公案那罗巴一直德罗巴，那么在为一直之前就是智慧空虚末收集那罗巴，你是对此句是知者，而对它的意义不是知者。你要想成为这个对意义的这个知者的话，只想去升起正悟智慧，一生一生当中获得金刚持的果位的话，你必须要依着这个德罗巴。因此那罗巴就寻觅德罗巴，就问有没有个这样一种成就的。上师德罗巴有一天就遇见一个人，就是问你有没有这个德罗巴，上师德罗巴，上师德罗巴没有，但是有个乞丐德罗巴的。当时那罗巴就想到，佛陀为了度化一切众生，会实现种种相的，就是度化众生，应该是这个吧？去看知识，没有坊间知识在土墙当中，就是前面放着这个一盆活鱼，那么活活的烧着这个鱼，而且在享用这个鱼肉的。哦呀。对们这有单的人呢，那么是就刚来讲的个心情个动作的，对们这样的。这个这就是马来人把个那么的这马来罗在生都记得嘞，这个马来罗在生都记得，马这把个许可这龙是可能嘛么真的的，对许可沿着上街马来个南头呢，对们这有那意思。那么如此般的上师会实现种种相而度化众生的。同样的，这个马尔巴和这个他的弟子就是马拉日巴，那么马尔巴也是非常，不管是任何财务方面的非常富有的。对不对呀？会呢，就是马拉日巴跟马尔罗扎的这个干这个那个年嘛个拉玛的店的这个。第拉玛这个拉玛，我用东出去了，这个店呢，对的，空个做花钱不，人工呢，人上间，产工呢，产上间的样子的，这个搞得连出间，工没过的人上间个去有上的，就是马来的不空，他拉米送了的呢，空搞得连出间的人少，工没过产间的人少，说鸟。dat ikon te ndermat tib lamat ko long tan de te loto long na daji ti marwa lo za sin yoni chu kon dira limited mek ne te la chu ton dan na te sirsiga dorjin chang kompon topsik lejim dira yakin so de san tuma de जिप्स मलारिपा लिवाफ्र यो मिंग चमांटु साम जिटान जिब्ला माले मेनि जिब दे त डाजर मारवालो चा सिंग दिजित चा चेर सोंदि के ते लामखा जना डाजर मारवालो चा के जेम मो जुगदा जिन द टिमदा त के नामतर योतरा ती जेम मो जुगदा जितावन लामा के जितें के सेवा जनु मारतन लोमान द ndri chetan tel humman de werner git mandel wat ndri chetla timdir gitsir de werner sar gopo jensa gopo mandel wat de moy tsel ndri tsel tanda ti timdir dibisir de lamak lamkana te jemoy tsel de zada jugo janda timda yon resi。那么，比如说这个马拉日巴没有医治那罗巴之前，这个马尔巴之前呢，就是医治是尼玛派的大成就的隆多那个。那么当医治之时，那么这个成就就是说他的这个大圆满法是白天修白天成就，晚上修。晚上成就，修属缘的话，不修体温也能解脱的。那么这样上师讲解以后，认为自己是具有属缘者，就是一天就睡懒觉。那么最后这个上师就说我是无法调伏，当时就受记就是来源的马尔巴是你具有属世因缘的上师。当听到马尔巴这个上师的尊号知识，热泪盈眶，汗毛竖立，所思所想的唯有上师。最后就寻觅这个就是。马尔巴就途中就是马尔巴就显现的这个种地的像。那么这个种地的像，并非说是上师需要这个就是种地，而是为了弟子，就是为调伏的需要调伏，如同黄叶般的就是黄叶般的地调伏这样一种元气和合之相，实现这个种地的像，而且迎接这个马拉日巴的。哦呀，对么的，啊，也那是。
Daga malariba marbala timbikas chizango kawa nyuhtabzi ne chipshakap chigdada konwa zag gachanz yarchikap marchikap yarchikap chigdada yonria the tamchit downate kawa gojit marbalan kawa gochin ka maritan lumma ka druba zong chit yinrina tertavris 马拉日巴最后遗址这个马尔巴知识呢，就是实相的，就是24种这个苦行，比如说建造这个9层楼。那么这个并非是说马尔巴要这个楼房，而是为了弟子就是亲近他的罪障以后，仍然是实现这张相来调伏弟子的。这他们觉得三级跟在把因不的定着或者呢有那意思。那么此等都是佛陀的事业，就是这样的。这个但是马第六把给呢，你马里了，你要忙着睡的的需要噻，他们知道呢的特别像了，这个有那里送我看，这那里送我看，这道理是。那么同样的，这个第六班每天就是吃很多活鱼的，那么此等就是超度的清净差度的如此般的。tim da re na ta tim da lor jin da so ji yot tar tan tang ye z ma tang da mun wo ki yel lama tim da ni yon re so ka lama ni zo ba yi da de ni mong zo na te ki chat sat tun ru da mara si si zo ba yi da mong san re so 다가 예 정원 거 봐도 뜬리다 소바이도 니모 사다 뜨리디 다가 라마 kengi matangdana daga sonda ta nima ririla tip lama tanya ga ta jankamla simchin mo tendrin sons daga lama chika sonda chen reko 다른 연주 라마던 이거 심친어들 몽즈 정컴란 쟁득데 대란 쟁지요 마타 참쳤다 체나 손르스 那么藏地也有一种公案，但是记得不是很清楚的。藏地有2位上师，经常就辩论时就是射杀很多众生的。那么有一位上师说，他们2个辩论当中烧杀的众生都读到这个清净刹土的。那么有一位上师说，那么以往他们辩论之时会杀很多众生的，但是现今就是没有，就是度，为什么呢？就是这样问的。对。这个呢，这拉玛西想的等于个玩的呢，就是说的就是这上这个，这反正对们的三 D 买的，这个这个三七双对们的印的是。那么有一位上师就来到他们2个中间去调解他们2个，那么因为调解和以后就没有争辩，没有杀众生以后，这个度众生就中断了。tim da so je ngoma ngi per te yo ji chen de tim da nzaba sa ji nzaba se ji de ji ta ji on mare na to cha la rong ke dan na jong ji de kar chen re 真是有这样的公案的，因此佛陀的事业就是不一定的。那么对此等做静观是非常关要的。tim da re nga so to chen teng che cha jai ke sa cha na so de ta so mara jergen ririk mara simcheng stoz ririk chak yonno tachik sen matsa kre ucha tasa chi chongkondi sachandena sachand misi chiatima jaxi ke nimaxi ga sajo saji anjo samda tim mara chokmao chat cellu truk cellu dumu ise gunria timda ekak te thari te chera de ngoma changa au nde ransas ke nyes kendim ze truk chat jiz ayodad nde sanji ji trilwa ke kona konder kon rotan jayen amin au sejo samek samjida
听着这些。比如说，有些时候我在想，汉地的有些汉族，那么就是杀生，那么一生当中杀生这是无数的。比如在长塔地区，一生当中，那么杀生都无法就是一天当中所杀的不计的。那么这种杀生，而且杀生的方式都是很低劣的。但是有些上真的是不一定的，这种方式也有可能是佛陀的事业，不一定的。听着上，您这个真的上的他说嘛了，日光这个文化是习惯的，这个人呢是。日光这松布开，那么海上这个呢，上工个人个得的，这个马很是的个，而且都类似和个人是南巴嘛，都是这样买的，嘛了，这里的文化嘛了是的，文化古特了是才的个呢，当然日光嘛是真的很买的，但他们是来读么子，嘛了，这个人呢，但他们讲么子啥个什么。因为他们说啊，这些年的，这个人呢，3年3月个，啊，啥子跟在把个，semchen，若等你们人在那那这些，或者呢，你要话啦，semchen做这个节的，semchen 个，这种像有切的啦，这个上去生活你有这些节，这个山里这个的，你像或者样的。这个相当多的个 number 甚至去讲的阿龙国的、达马村国的，他们这的都是用上个，可是个连呢，容易去的来去去什么的，对不对？这是。比如说，我有一次去汉地，就是成都知识。那么有一次就是看见这个一个兔子，那么因为活着的被这个铁钩勾住以后，就是活活的剥它的皮，好像在脱衣服般的。那么真实是很低劣的，就是说很低劣。当时说，哦哟，这种杀法太糟糕了。但是有想，哎，不一定的，也许是佛陀的思念。为什么地狱当中的真主仍然是八大菩萨，比如阎罗王，或者是余主的话，就是观世音或者是文殊菩萨实现的像，那么真主为什么仍然是要亲近这个众生的罪孽而如实实现的像的？因此是不一定的。对不对？为对现在的人呢，那么个如果生亲戚顿，讲了讲的在这对不对？有那这些。因此呢，上师也为了调化众生，实现种种相而去做事业，当然是有的。对的。lama rinpoche kwaten cheng ge sachan dana khwa siga meti khork kable jabde de hati khomba chongchong dana le hakon chongchong zondo khwar chongwa khork kable jabde de jen de nyagron dirigtana khork shana shen chiksan domban don kormo sig ni tri quand juat yanchita alunti de shen zabatin lunzanir hartina lam zab and marinet tatina ndio drsha tasan yechin chugana drsha chimzi yokta chimzi mekena ti korkum zabandan kanli yijita ta drsha semchin Jimbi Chitlan Zapas Yenzin, Hartina, Zapa Mari Sam Dayanride, Donla Ains means it, Church, do it and Choneris. 比如说，喇嘛仁波切当然在以往在此处没有房间之时，自己老类所见的就是现今的这个通色吉祥山建在居的这个小金堂。那么当时就是没有条件，以后就到兴隆这些地方去化缘，年送哪怕是1元钱是1斗米，或者是懒的木，就是这样。好像这样外看的话不是上师心机，但现今看的话，途中就是上万，都是为了度化这些途中而实现的这种相，那么仍然是上师的佛的事业的。对呢，喇嘛仁波切哈他看完了觉得看日出呢，没几个看完了这个伢们甚至都年轻一代的真我个吃的的。तत्सं रीरी गोकासों काटो लोग जे कोर्दोक्सिक मवजना ने पारा का मवजना है रिवाज मवजना से जो जित तेन अदर्शा सेम चंगतोन यंजना ततावरिस 而喇嘛仁波切没有带着基金柱而建房子，就在兴隆之系实现这个乞丐的像，不分昼夜的，就是能赐予1万钱吗？能至于1把米吗？或者是1把这个青稞吗？或者是2斗木头吗？就实现这种相，仍然是为了这个度化众生实现的这种相。对不对？
더 라마름보체 니 누과도 용스 좀 바꾸트 누과도 용스 좀 바데 코데데 뜻은 리리 그거 가나선데 지금 동카이 정원다지데 더 조진 조 답진 다 룩진 룩 마르진 마르 sama chiramade ndi hang tentok da sta zo lu moz mara ngap tik chire jabde de chong jarnere ta chong jab tim dan zater de tam chi ko chong jarjete te korkone jidje rontak nzapaz kshirte rina marton uche jezelon shuga jenchigzgam mainje hakone so ji금 zapainje hakone 那么同样的在长台地区实现乞丐像就是祈祷能不能给点钱，那么当时就是说供养的是马牛羊或者是等等，那么这些就是当时就在这个坝子上就是很多圈在那里，那么就是说就销售这些马牛羊就是这样去做的。那么现今看来仍然是一种惜珍怀诛，为了此而并非说对财物的贪恋而去做这些销售这些马牛羊，不是的，而是仍然是惜珍怀诛，为了度化众生而就是仍然是做的如是的事业。对不对？俺就木个看完的海里去海里呢，东部山呢，你嘛第年不得，就木上恐怕帕里波个上的，东部帕里波上的跟帕里个啥子？的出来的大生活的，大户日出全部就像连续东西要看，得了全部个出来的个，那么人不去杀注意呢，恐怕连忙用去，这个恐怕马来西，就木恰动，这是一呢，这第他说那么人不去个，这就的一。 살아 줘이다 하라 줘이다 된들 은자단 식디나 오 라마치그 라마즈그 저스그 조즈 자 저스그 자야지소 제가 삼들이다 디값스 데 라마름부치그 조즈 하라 저진단다는 카야라야지 이 마트브소나 단서 좀 가르티온스 바요는 말다 Tinimbertina lama ke dukari mergivari nzapa sajing nzapa mari samder ta chum halam tonchak na tukdang ke danal tusam gondu shede ndim rodam zajide konk tina tit gaps ke sajing nzapa kona enje hakon ris 那么当时这个女中还没有在河的那边当搬迁知识，因为那个地方属于是莲色洞这个地方的这个民众的，当时就是属于喇嘛仁波切就是发生这个纷争，就是不允许建在那个地方建，那么建这个女中的这个住房，当时就拆房子，而且殴打女众。那么当时他们就是争端这个纠纷之事，喇嘛仁波切仍然就不示弱的与他们纷争。那么当时仍然实现的这种纷争相认为就是上司的话不应该，好像是说是一种恶孽吧，实现这种跟这些村民纷争的，其实不是的，因为当时不纷争就是不纷争的话，现今的就是女众上千的在这个地方闻思实修，那么就无法做到的。仍然是就为了这个度化众生实现的这种相的。라민 잡아 탐치데 지제 원적은 잡아 더샤 샘칭 돈 상지가 샘칭 돈 자지데 테터레나 테 yen들 다 딱는 정고네리스 上师的惜珍怀诛的事业都是佛陀的事业，就是佛都是这样的，因此这个原来都是佛的事业，对此应该如实而做静观的。对不对？ngoma yentanre lamarambo chingan chundi lakhon di chunga ojan di taso nyagrona santi di taso lama chigje di chakchin chiji mar ransa wangan zik indazin daga santi taso tim chiksangase sankai de chi ragzi konna ba timda chiksangase chiksanti chig jinze mar jinji kai ndon ban don kai jinji kai tri kai trin zatan reson 那么喇嘛仁波切以前在建这个小金堂知识，那么当时就没有这个条件建新堂就去兴隆。那么兴隆知识，因为就是说当时喇嘛仁波切没有名气，就是只是一般的一个老僧人，因此这个去这个就是去祈祷知识到这个家中，就是说认认真真的念诵，就能不能化到缘，就是这样去做的。对不对？对喇嘛仁波切这话是打算操我在阿希斯就是阿希斯就是
되게 후 직선까지 선데 되게 라마람부치 금다나 쇼티자가 사마자가 되다서 대 아히르 때나 차라다 라마람부친 디아랍다 안다나 하랍다 되게 니야 데르식네 사마세트리 데르식네 사마세 대 라마람부치 아우 까치 데르식네 사마 마자 나 진짜 야라 츠크르치데 라마 인카치 처마르 드가 인카치 나 야라 요카치 들치나면 아우 지그 운이 지치비전 마르크 처르가 야라 츠크리 카치 라마 인카치 짝짝이 카치다 차키 지 전제 요너린 까치 들마이소 운이 지글론 말 하르선딜 하칸 레제론 마르크 들마이소 데데 뜸자다느리스 하르치티나 ngo마인 아히타 코니 차브라 콘지크 산데인데 마레 더 소지던 더샤 센칭 돈 다티틱 타서 마사 더샤 범적 모스그 오문그 생컴란 렌지그 돈즈 자바튼 인 하쿠 코너리스 인리스当时就化缘知识喇嘛仁波切的四子就是他的侄儿，就是阿西现今就是在的阿西。那么去化缘知识，那么这个施主家就会供养他们，喇嘛仁波切坐在这边，阿西就在前面。那么当时供养的食物就是一盘吃的，那么一盘吃的只是两个人。当时喇嘛说：“哎呦，你不要这样做。”那么就是说一盘吃的就不应该，我是上师，那么你是侍者，应该恭恭敬敬的。这样的话，他们就会供养我们的。那么就是这样，你好，就是装作害怕。那么我就是上师。那么这样，那么当时想为什么这样做呢？其实是不是的，仍然是为了塑化众生10万的这个土众就是安置在弥念刹土，仍然是这样一种事业在做的。对不对？印单，我嘛印，这个喇嘛仁波切个，俺就那边那甘子从江南选择的，那那的这个大族甚至人的这个哈拉宗。这个国母切的甘蔗上的从江南就开，这里我们买的，这咋个的？空个甘的大族这个哈尔从甘蔗上的特欢的牛啊，等等，这个特欢牛的他说，特欢牛的他说，这个拉马人不是做鸡用的嘛？特欢这ramabdi diara takwa ramabdi nyo da ramabdi da ten tim paron ng tara takwa cha diara zon diara lon zon te kam se glana kum ko da takwa cha ka paron ng diara zon diara tradate takwa cha ka tradate shongog se cha kam cha ndi janda da timda yentar mama timda yanche demzanere tan te hartidi hada nyona da jadere ko samda yenre tan te tamchi tawnate semchin ton kona da tidi are da mare te chirchaga tida chirchaga ga ton dagre uchaga ton dagre da kana ase 同样的，喇嘛仁波切经常到这个甘孜去这个经商的。那么为什么要去经商呢？因为当时就供养的这个马、牛、羊，那么出书以后得到的钱就是到甘孜去。那么甘孜去以后买一些这个建金堂的绳索等等的，比如说到甘孜的这个街上就是买这个绳索以后，就因为当时没有这个口袋以后就装在怀里以后，因为这个就是装的太多以后，这个绳索就是在从这个袖子里掉出来以后拖着地，当时就很多人就笑这个喇嘛，而认为这个人是不是疯子之类的。那么当时就是这样，但是虽然是当时实现的这种相，但是仍然是为了这个度化所化的这个途中的，也是我们就是为了度化我们，仍然是这样去做，这就是显现的就是经商的这种。我也对呢，那他们这个不拉米得到跟咱爸咱没有的那种的，嘛在其实个也真这个哪个用的，刚啊自己的没跟同志的三个单比这个忙个的是用就是还低少。那公用嘛，这是的，得到的别人同样的，那么这个得到跟咱爸个关键人那是。喇嘛仁波切没有这样就是做事业的话，你们不要说是哑亲听见看见，或者说哪怕是现今的这个耳边所闻的这个甘露教言。人都有哎呀，个的人，当上的呢，他的
과전 식들 어치가 zott 고나는 딱 zott 탑지 그 손야 그다음에 데티나든 자바 탐치 산지금 자바 인지데 둔주달 고너리스 那么不要说是他上的一个哑心，只是根本就无法听见这个甘露这个教言的。因此，这个此等都是为了我们的。那么，因此这个上师所做的都是为了我们，都是为了度化一切众生的这个佛陀的事业，应该这样去进观的。也对的，人的那么。跟着吧，他们就上几个在吧，那马就go卡的呢，哈他go卡可他们，拉米从家那sem ton钱，拉玛菲那从那sem ton钱，go卡那jadi那就那么人呢，你从家那里的，那拉米从家那个，从家那里那个他sem ton，就sem ton人里的，拉米sem ton在里面站那么，拉玛上几的，就sem的。那么。如果真心去思维的话，真是这样的；但是强制的话，会想象的。那么上师去经商，怎么是说是为了我们，而是佛陀的事业的？因为上师也在经商，我也可以经商啊。那么只是上师是佛，你仍然是众生，这个事业根本不一样的。哦耶，对的，当然都是这样的，但对人当然就是。老师，因此人必须要做到静观的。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耶。Sunum de tamchir zigba ni de toni ni be janam pamchi je ga nan che walwa chuba chubin sole do a do